相传掌管了智慧和生命的两条古龙，守护着富饶而神秘的东方大陆。然而觊觎这片富饶土地的日曜帝国却向这里发起了进攻。尽管他们最终被龙击败驱逐，但日曜帝国的祭司仍然在这片土地上留下了无尽黄沙的诅咒。黄沙侵蚀生灵涂炭，为救这片土地，一条龙牺牲自己，将龙体化作山河，用力量滋养生命。为救这片土地，另一条龙拼尽全力，设下坚不可摧的屏障后，彻底消失在人们的视野。此后，这片重焕生机的土地再也没有了龙的踪迹，但却拥有了一个新的名字——龙之国。暮去朝来，时景变迁，龙的事迹已经成为了传说，但大家依然保留着祭拜龙神的传统。人们举行盛大的春雨节祭典，以此祭拜带来生机的龙，以此祈祷来年的风调雨顺。然而这一年的春雨节与以往不同，边境日曜虎视眈眈，皇城立除风波不断。十公主令月和二皇子陈吉为了拉拢可用之才，助自己登上皇位，借春雨节庆典之便暗中布局。波诡云谲之下，一场决定龙之国未来命运的较量即将拉开帷幕。